中秋节到啦，除了烤肉吃月饼之外，还有少不了柚子。你知道柚子对人体有哪些好处，又有哪些地雷吗？Zoe今天我就来跟你分享。你知道吃柚子也能变美因为它含有丰富的维他命 C 钾跟膳食纤维。适量食用柚子对人体有4大好处。第一个就是大家都知道的皮肤怕紫外线，那它含丰富的维他命 C 多酚化合物，这2个成分都具有良好抗发炎、抗氧化、美白跟修复伤口的效果。第二呢，刚前面大家都知道它是富含维他命 C 的水果，但它的量约是柠檬的 1.5 倍，摄取充足的维他命 C 可以促进我们体内胶原蛋白形成还能提升铁质的吸收率。第三大家都知道它可以促进排便。柚子的果肉富含膳食纤维，可以促进肠道蠕动跟排便。第四呢，就是柚子含有较高的钾离子，适合有水肿族群使用。因为高钾的水果可以将体内多余的钠离子排出，达到留钾排钠的消水肿效果。那我们一天可以吃多少柚子呢？成年人每日水果建议量为2份，一份大概是60大卡，大概是2至3瓣的文旦。建议可以跟朋友家人团聚的时候分享柚子，避免自己吃一整颗导致摄取过多。想知道更多关于瘦身的知识，关注Zoe永远不放弃哦。